你有完没完了？你去年跟你前男友结婚，让我给你随礼，行，你得在情侣一场的份上，梨我也给你随了，狗粮我也吃，够意思了吧？你这孩子出生还让我给你随礼，这孩子是我的吗？我随个屁！有胆子放了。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没吓着你吧？没事，我看你这脸都气绿了呀。不过这个事情确实挺让人上火的。你都听到了？你那么大声，马路对面都听到好吗？你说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哎，其实你应该去。凭什么？又不是我做错了。我跟你讲，我问你啊，他结婚，你出了多少钱？我随100啊。100？你可真够抠的。一百我都不想给的。他这次孩子出生 party， 你随10000，看他以后还敢不敢有动静。我随10000。啊！哎呀，牛逼呀！加个联系方式呗。